三颗牙，开学了，早上美女上学，地里看到了也要上学。美女说：“丽丽，你还小，我上学，你在家里。”丽丽手手母，丽丽还小，没上学。丽丽和妈妈在家里。来，丽丽，请坐车。去学校，爸爸看开车，美女和爸爸有笑有、有说有笑。美女说：“快到学校了吗？”爸爸说：“快到了，前面就是你的学校。”学校里朋友多，美美是敏敏的好朋友，海天也是敏敏的好朋友。美美坐校车来学校，海天还没来学有。来学校，来到学校，学校里有小朋友，也有老师。小朋友们在树下玩，小朋友们玩得真开心。上课了，小朋友们来，快快来，小朋友们坐下来，小朋友们玩真开心，都是好学生，小朋友们都是好学生。老师来了，老师站在前面，老师说：“你小朋友们早上好。”小朋友们站起来说：“老师早上好。”老师说：“明明站起来说，老师海天还没有来，海天来了，海天来迟到了。”海天对老师说，老师对海天说：“海天，你迟到了。”海天对老师说：“对不起，老师，我们要起得早，上课不迟到。”